干杯！甜甜的香草味，未成年不能喝酒哦。看起来好好吃，绵密的口感，还有甜甜的果香，我好喜欢。这豆沙吃起来好像绵绵冰，甜而不腻，每种口味都好好吃。这款原价70-80的好时月饼，现在1元就能秒杀，还有星巴克派克咖啡哦。只有点击我视频下方链接，才能参与试吃活动，赶紧去点点。